你赶紧给我回去！谁让你出来的啊？多危险呢！回去呗，你凶什么？再出来打你了！这是干嘛呢？跟我俩示威呢？别理我，烦着呢。你说我能不生气吗？啊，知道自己错哪儿了不？错就错在不隐蔽，被你发现了。你气我是不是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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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你行啊，王小乐，跪搓衣板去！什么？跪搓衣板？我才不跪呢！痛快给我跪好！跪就跪呗，好像你没跪过似的。哼！